忽一天，秘密夜会女友被拍视频，小鲜肉们为什么怕曝光恋情？胡一天生于1993年，至今已经25岁，按普通人来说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年龄。也许是明星的缘故，很多人明明有了恋爱对象，却不敢光明正大地说出来。就像鹿晗和关晓彤那样，公开恋情后马上就掉粉不少，甚至很多人反对他们在一起，这就使得这些明星们都不敢轻易说出来，只能偷偷摸摸。胡一天出道仅仅两年，就收获的不少的粉丝，一方面是自身的青春阳光的形象，典型的帅哥，另一方面在青春偶像剧《夏至》未至中成功的饰演欧俊的一角，给网友留下了很深的印象。去年首次担任男主角，和美女沈约一起出演《致我们的小美好》，并且演唱了片尾曲《是梦吧》，凭借在该剧中精彩的出演获得了腾讯视频星光大赏年度电视剧潜力男演员奖，成为最当红的小鲜肉之一。同许多明星一样，胡一天的个人生活也被外界所关注，尤其是男女之间的那点事。近日就有网友爆出了胡一天夜会女友两个多小时的视频。从视频的拍摄角度来看，应该是宾馆走廊里的摄像头所为，从女生进入房间到胡一天进去再出来，大约两个多小时，摄像头一直正对着走廊。视频显示，一妙龄女子4月21日下午18:40进入旅馆房间，一直没有出来，到了晚上9:21，胡一天由助理在前面领路，也来到妙龄女子所住楼层。两人不断前后多次观察，显得非常小心，在观察没有情况后，胡一天才进入女子房间，助理随后离开。一直到了23:30，助理再次来到宾馆，把胡一天接走。其实个人生活和他人没有关系，本可以正大光明的，现在明星们却都弄得和小偷一样，对这种现象很多人都看不惯。纷乱的娱乐圈，有真事的不敢说，无真事的却大肆炒作，这样真的好吗？